别惹我，你会后悔的。提的还算合理。让我听听你有什么花言巧语。让我听听你有什么花言巧语。终于要签重要提案了。结一心，恢复原样，告诉众人，我回来了。使命，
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放了他们。居安思危，未雨绸缪。有何吩咐？全力奋战！大事已定，都放了吧。谅他们不敢造次。草坪逆贼，匡扶天下。准备行动，考虑不周。快去！走吧，冷静沉着，正在行进。拿起武器。Thank you.
营士兵正在溃逃，赶快赶快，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，对此加以利用吧。我还以为你死了。准了，那就快点吧。准了，整装待发。晚弓欲射，则秉行气。缜密谋划，方可取胜。我只怕辜负天下之人，该当如此。居安思危，未雨绸缪。
宁折不弯，那就死吧。给你看看吧。行了，说完了，来说说你怎么想的吧。就这么定了，你考虑一下。行了，说完了，考虑一下，听你怎么答复。别把我逼急了。准备开战吧。我可不是薄情寡义之人。先不打了，暂时不打。为什么要浪费我的时间啊？有何吩咐？保存体力，怒吼吧！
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必须重整旗鼓。鼓起勇气。大人有何贵干？大人有何贵干？随时准备应战。吾等大业，天意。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我可不是薄情寡义之人。团结一心，砥砺内心。有何吩咐？悉听尊便。大人有何打算？出击！出击！智取胜于强攻，正用得上此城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全军出击！准备远征，立马出击。整装待发。
平定天下。起武器，迅速出击，准备远征。每一步都颇具智慧。扫清六合，全力奋战。
乱为祸之徒，不得其死，放了他们。占领此城乃是谨慎之举。进城撤，天下庶几可定。准备行动，怒吼吧！缜密谋划，方可取胜。
稍事休息，快去。拿起武器。势如狂澜，静下心来，淹没敌军。我军智略，胜敌军一筹。看压他们，只能消耗我军辎重。片雪虽轻，机势则崩腾。击垮敌军。杀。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我等非蛮夷也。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。我等非蛮夷也。挽弓欲射，则屏息凝神。迅速出击。智取胜于强攻，看压他们只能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。出来检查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冷静沉着，快点儿！向前进军，居安思危，未雨绸缪。使命，等大业，天意所归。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欲成大业，必先有立足之地。大人，有何吩咐？
只有坏人才会怕我。我只怕辜负天下之人。深思熟虑，力整天下衰弊。我的家人怎么样了？该当如此。大战在即，拿起武器。放了他们。敌人设下的圈套，
为了天下苍生。吾等需要精兵良将，我等非蛮夷也。准备就绪，杀光敌军。胜利又近了一步，举手就绪，尽情厮杀，俯首听命。鼓起勇气进攻，去，不要躲清。敌将受手，准备就绪。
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，我等非蛮夷也。愿一切安好，竭力出击。不可当，诸位举杯相庆吧。对他们严加处罚恐怕颇为不易。缜密谋划，方可取胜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大人，悉听尊便，有何吩咐？大人，有何吩咐？大人有何打算？出击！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。看压他们只能消耗我军辎重，山无而称壮，无免而为亡。整装待发，一往无前。吾等大业，天意。静下心来。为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正用得上此城。聚气凝神。敌军。
击垮敌军。势如狂澜，释放怒火吧。拿起武器，开战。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我等非蛮夷也。放了吧，无法为我军所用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治行天下，拿起武器。
见到我军了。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我等非蛮夷也。治行天下，开战。团结一心，当断则断，秩序井然则四海，违令者斩。
此。稍事休息，怒吼吧！淹没敌军。智取胜于强攻，攻占此城正合我计。止水，气聚神明。心境澄澈，天下庶几可定。大人，有话直说。大人，听您吩咐。向前推进。我等心怀忠贞，才有此胜。现在来尽情庆贺吧。
势如利刃，拿起武器。正义必胜，我等应设宴庆贺。把俘虏放回去吧。诸位猛士，称霸珠海，我已归来，该当如此。鼓起勇气，奋杀敌！我们奋勇杀敌，但仍心怀荣耀。此城甚善，先收下了。相信直觉。打起精神来，心怀智略，开战。整装待发。